姓名8寸砂轮砂带机是一款可以用于打磨木材，又有优良金属磨削能力的机器。机器拥有750瓦的额定功率，电机自身的转速为2850转每分钟。主轴左侧可以装配直径200毫米，也就是8寸的砂轮。砂轮保护罩的下面有2个用于固定打磨支架的螺丝口，卸下保护罩右侧下方的螺母，装入支撑架，2个滑槽分别对准2个固定位，后侧拧入螺丝，前端旋入螺母，可以通过前后移动来调整到合适的位置。最后把支撑杆锁紧。一般情况下，它和砂轮之间需要有2毫米的间隙。保护罩的上方是有一个护木片，这是它的支架部分。这根支架是可以被调节角度的。组装护木片的固定部件，套入支架，随后拧至恰当的松紧，以护木片可以翻转但不掉落为准。沙袋组件的左侧有2个螺孔，这是阻挡板的安装孔。注意阻挡块不要和沙袋发生接触，要有一定的缝隙。这里2颗螺丝是沙袋组件的紧固螺丝，拧松后可翻转沙袋组件，实现力握两用。砂轮是60目的白钢玉砂轮。开机观察它的旋转，在降速时你能发现它实际存在左右偏摆的现象。偏摆是因为砂轮本身的精度通常在制造时并不高，是砂轮机的普遍现象。用百分表测一下主轴，也只有3个丝的跳动。我们使用砂轮机时打磨的角度关系是由刃口和砂轮圆周面来决定的。假设这个砂轮有一个不正的圆周，但在高速旋转时，这个问题就会消失了。接着我们来打磨这把锈迹斑斑的凿子。不过要磨刃口之前，我们先来除一下锈，把砂轮更换成钢丝抛光轮。砂轮紧固螺母是反丝螺母，拆卸时需要注意顺时针转动扳手来拧松它。用钢丝抛光轮除锈，速度快，无死角。每2下的表层的锈迹就去除了。接着我们就能用砂轮来刃磨了。不过机器底下的储水盒先蓄一点水。砂轮高速旋转时会产生高温，为避免钢材退火，我们必须时不时的蘸水来降温。砂轮刃磨时的火花越大，说明被磨走的钢料越多，这是砂轮刃磨的优势所在。速度快。只要不时的蘸水，避免退火发生，砂轮机的刃磨是最迅捷的。凿子很快就开了刃。为了让刃口更锋利，我又更换了羊毛毡材质的抛光轮，进一步研磨。打上抛光蜡。刃口迅速得到了抛光。通过调节砂轮组件顶部的舵轮左侧的旋钮，能实现砂带左右位置的调校，以便在安装新砂带后，及时的把它调至中心位。这里砂带的工作线速度是18米每秒，所以去木料的速度是非常快的。
这比普通的木工砂带机的速度要快。磨钢铁的效率也表现不错。由于砂带有50毫米宽，因此能应付一般刨刀宽度的刃磨。它能很快地给各类刀具开刃。而一般木工砂带机的运行限速度是8米每秒，目的是为了把木料打磨光洁。在磨一颗螺丝钉用来测试时，有零星的火花，但一段时间后螺钉变化并不大。但如果在砂轮砂带机上操作，就能在短时间内把它磨光。如果要更换砂带，则先卸下右侧的护盖板，再把这儿往上推，释放杖颈把手，往右平移，取出砂带，套入新砂带，下拉杖颈扳手、杖颈砂带，装配好护盖板，利用左右偏摆调节旋钮让砂带回正，即可完成砂带安装。这款机器的方便之处就是砂轮砂带2合1于一身，它能打磨木材，更能胜任高效的金属打磨，是一款面向 DIY 制作用户的跨各类材料打磨的好工具。